想告诉你，妈妈，真的谢谢你，我也知道你和爸爸辛苦了，谢谢你们无条件的支持我，让我追逐我的梦想。我不想，也从来没有想过要放弃芭蕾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。我享受观众给我鼓掌，就算练芭蕾再辛苦，老师在眼里，我也不会放弃，因为我爱芭蕾。我想成为芭蕾舞者，继续享受充满灯光的舞台。我也想要成为芭蕾老师，教导小朋友跳舞，也给他们机会站在舞台上跳舞。你都不曾放弃过我，每一次比赛你都会在现场做我的忠实观众。我爱你，最亲爱的妈咪，我爱你，辛苦了。将来或现在没有一个人为你鼓掌的话，请记得我们将会是你永远最忠实的观众与支持者，永远都会是。这个是一个不会改变的事实，我们都会 以你为傲。正当你用心全力以赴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最感动的一刻。